公视神来晚餐，每集带你拜访一个家庭，并邀请他们的梦幻嘉宾上门做客。很多家庭都有东西太多，却不知如何收纳困扰。今天我们要拜访的是家住在台北西门町的张卓文一家人。我觉得是有整理东西的障碍，对吧？从小开始就是有整理东西的障碍。男主人张卓文，大家都叫他默默家。我们第一次搬家的时候才发现，其实他是不太会整理的。太太董一涵，家里大小事都靠他张罗。三个鲜肉的包，三个鲜肉好。然后两个高丽菜。默默家和一涵有两个孩子，老大恩佐平常很爱玩3C。你每天花多久时间在玩3C？大概有个20小时。他从起床玩到睡觉嘛。里面有很多娃娃，比如说这只。小女儿恩雅，她最喜欢搜集娃娃。她有这一只超可爱的娃娃，她的鼻子不见了。那这一袋是垃圾吗？为什么垃圾？垃圾吧。一家人想要好好整理，却迟迟无法开始。当家里的物品多到影响生活空间，对家人关系会产生什么影响呢？本集《谁来晚餐》特别找来整理师，跟家人一起居家断舍离。在来宾上门前，先来看这家人的故事吧。就是了，我通常都叫外送啊，我已经很久没有煮了。我现在家里剩下的大概就拉面、泡面吧，就简单吃啊，省钱吧。台北市寸土寸金，一涵一家在西门町租房子住，家里可使用面积大概只有14坪左右。哥哥看一下，吃啦。好烫，突然觉得没有空间呐、啊。吃饭就是我们都轮流吃，我们绝对不可能是一起吃的，不然他就会有人坐到楼梯去吃啊。仅有的空间堆满杂物，不仅一家四口无法同时坐在一起吃饭，就连楼中楼的二楼也只能勉强挤出可以睡觉的地方。哎，为什么你电线没有收？爸爸怎么睡？啊，对哦。是可怜。我先生脚会头脚会睡我这边啊，头就睡那边啊。对，我在家里就会负责倒垃圾、洗碗，当然我也不排斥做这些事情。我自己是还蛮喜欢洗东西的。最近因为家里洗衣机坏了，默默讲会把衣服拿到外面洗。因为平常我们大概一个礼拜洗两次，然后衣服都是蛮大量的，自己拿出来一次洗脱烘，对他或我而言会比较，会比较方便一点。拍摄小组很好奇，屋子里都放了些什么。衣服在这一区，然后那个会定期整理，折一次，折一完以后小朋友放又乱掉。这边就我的、这边就恩佐的、恩雅的、爸爸的，然后还有恩雅的娃娃也可以在这里啊。楼上塞得满满，楼下的客厅跟储藏室也是堆积如山，大部分是一涵工作所需的教具，小部分是默默讲的东西，其他还有一些杂物。只要看颜色就很奇怪，我哥一定就是这种，我叫黑的，其实就是我也不知道，
有没有分，因为我就习惯性就放，然后放了之后我就没有冲了，就没有再把它拿走过了。整间屋子几乎无立足之地，两个孩子的书包跟物品也只能放在楼梯上。我的东西比较多，我其实不是不会整理，我没有办法动，是因为我现在把东西就堆在上面。一般人随手就可以整理好的东西，其实对默默讲来说是有点困难的。如果我有整理的障碍，我可能无法完整的想象说我那个整理箱里面放哪些，所以我可能会放个一两样，然后脑袋又想说啊不对，还有另外几样在另一个区域，我再走到另一个区域再把它拿过来，就这样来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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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个好很多很多次。哦，鸡排我已经剪了，鸡排我已经拿出来了。默默讲平时在亲子馆当教保员，下班后也几乎没有休息时间，紧接到杂志店打工。为了增加收入，他还用零碎时间跑外送。我现在接到了一张单，很近，在汉口街。好，到了，到了。好，谢谢。拜拜。张开眼睛的第一时间想到就是我有没有迟到，我是睡过头，对，然后到了傍晚下班了，可能吃个饭，马上又要骑机车到下一个地方工作，对，所以基本上就是工作休息，工作休息。即使做了三份工作，但所赚的钱还是不够家里开销。怎么讲，我就是算是一个属于做到死拼活拼那一种人，我没有那么聪明，所以我觉得目前好像只能靠这个方式来赚钱。我现在的收入加了兼差大概3-4万块了，我的部分更不稳定，这上半年而言，坦白说我一个月的收入大概还不到10000块吧。恩佐跟恩雅都有亚斯伯格症，易涵为了照顾他们无法做一般正职工作，他在离家不远的地方开了一间作文教室。你要把板放出来，我们才知道你有一个字。现在的小朋友错字比例太高了，所以通常我会有一些字的练习，那像这个就是让他们认字。但因为遇到新冠疫情，作文教室的收入受到很大的影响。疫情我是完全零收入，我大概零收入2个月。我们这边里长还不错哦，他们在那个疫情的时候啊，那因为在学校我是属于弱势家庭，那我们有登记在册，他有每个礼拜就会有一箱食物箱，然后我就会去搬食物箱回来，然后大家就省吃俭用。其实易涵也曾想找时间整理屋子，不过就是不见成效。现在这一区是整理一半的，就是整理的时候东西拖出来，这边整理完就把它塞回去，所以这边本来是干净的，现在就变很乱。对，而是我整理的速度还比较慢，可能是没有方法的关系。也许是经济压力让夫妻俩精疲力尽，回到家已经没有多余的心理空间。每次谈到整理问题，两人常常谁也不让谁。你知道我们结婚10年多了，我后来才发现一个很可怕的习惯，就是他会回来以后衣服会堆在门口，然后那些衣服就会变成一件、两件、三件一堆。没有，当天要洗的我一定会拿去洗啊。不会，有些衣服你脱了我就可以放着啊。那是外套，外套你会每天洗吗？也不见得是外套，就是会有习惯堆着。对。其实当初结婚，他们也没想过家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结婚前当然会讲好说大家一起做家事或什么的，那个刚开始有小孩的时候他也是会帮忙的，我们第一次搬家的时候我才发现其实他是不太会整理的，就是你要叫他整理的时候他会很惶恐很慌乱。过去易涵曾经找朋友来帮忙整理，朋友没想太多就把他家的照片 po 上网，没想到引来网络霸凌，让他害怕再次向外求助。
都是讲女生懒散啊，就是怎么样？天下这种房子我可以住啊，我也没有要别人理解我是什么，可是我真的很累，然后我本来就没有百分之百那么擅长整理东西的人。凌晨两点多，嬷嬷酱终于下班回到家。她每天早出晚归，现在才有片刻可以放松的时间。滑一下手机，对吧、啊？然后，对吧、啊？让自己放松一下，看自己想要看的东西。我去看 FB 啊，看新闻吧，或者之类的。有时候打游戏，对，就会可能就不小心睡着了。没有，就是如果真的不想睡着的话，我就会赶快起来，然后去整理自己，然后再上去睡这样子。对啊，我之前也有过，是半夜去洗衣服，然后洗衣服就在洗衣房里面的椅子上面睡着。只是这个时间，恩佐恩雅早就睡了，根本没办法跟孩子们说说话。嬷嬷酱则是一天睡不到六小时，睡觉时间都不够。因为现在就是工作忙了，对吧、啊？就没有什么时间相处，话题变少，随缘吧。总会有聚在一起再聊，好好聊一聊的时候，对吧、啊？总会有的。为了平衡生活开销，努力赚钱，却有着整理烦恼的一家人，会想邀请哪位嘉宾呢？这次我想要邀请的来宾有木星人，因为他的影片超级无敌的有趣，有感比面。我觉得他的影片很好看。我想要邀请李树泉，我是很喜欢他的歌，那他长大的励志故事也影响到我。我想邀请的是台湾的 YouTuber 浩浩，因为我觉得他非常有才华，很厉害，而且幽默。嗯，没有待多少啦，回来会有一些障碍。喜欢奶，耶，很舒服。哎，对，有饼干，有食物，耶，免费的。谁来我家？今天谁来晚餐拜访的是家住在台北西门町，做了三份工作养家的嬷嬷酱一家人。你们先练一下好了，太久没跳，先听音乐练过。这个中心点到底在哪里？我是中心点。每周一次，易涵会带着恩佐恩雅在自家大楼的多功能空间跳街舞。两个孩子暂时脱离三 C， 玩得非常投入。一涵有幼教专长，他很早就观察到两个孩子有亚斯伯格症，也积极带孩子去做早疗。医生说他核心太弱啊，哥哥应该是要做一点物理治疗的，可是因为他的个性没有办法做物理治疗，所以当时的医生建议他可以用一些比较就是运动的方式，然后因为他的节奏感又很强，所以我就想到让他跳街舞试试看。混到几点？他刚刚抢，他完全没有，他是一只踩刹车一只转，我见他。一涵很早就出社会工作。2006年，他决定回到大学念儿童发展学，认识了同班同学嬷嬷酱。他个性不错，我想要去追他，因为那时候我也不知道他年纪，认识他一年之后才知道他比我大，所以我完全不在意年龄这件事。当时他就是我会让我觉得说，好像如果我要信息他会再给我那样子，就是我还蛮渴望别人关爱我，或是很宠我这样子，非常渴望。其实我会答应要嫁给他，其实这一点是这一件事情。易涵比嬷嬷酱大17岁，当初交往时嬷嬷酱并没打算让爸妈知道，直到易涵怀孕两人决定要结婚，他们还是得面对父母。我妈的个性就是她就是一定会反对，不管我做什么事情反对，那我会很痛苦，我觉得我好不容易找到一个会让我就是能够开导我一丝一有的人，对吧？
两人结婚时，某某奖还没退伍，一涵原本有稳定的收入，但怀孕后，她的经济状况越来越差。我的猫伙伴是在对吗？怀孕过程，大概在我儿子四个月的时候就压到我的神经，我没有办法好好走路，我走路就是每一步都是痛，然后一夕之间就失去工作，存款那时候就花掉了。两胎生完了以后，你终于觉得你摆脱了说小孩有状况啊。我们家儿子一岁多，我就发现有问题了。啊！马赛克。恩准，你刚刚为什么在楼上都没有下去帮忙？没有。玩游戏。手机太好玩了。哎呀，这个人又来打我了，不行，我先打，我先把他打死再说。雅思的症状之一是对某些事有固执性。恩佐只要有空就在玩手机，而恩雅最爱的就是娃娃了。娃娃太多，把那个蚊帐哦弄坏了。这是他两岁的生日的娃娃，你看那么大，他这一件衣服就是他两岁穿的衣服。对，所以我也不知道你怎么分出来的。为了有固定收入，易涵在容易招生的西门町开了作文教室，住家也就租在附近，但一个月3万块的房租确实很高。为什么一定要住在这里呢？在台北市的特教资源特别的多，对，他随时都会有特教老师介入，然后去分析他的状况，去做一些调整。医疗或是师资面真的是差距非常的大。即使两人的收入经常在月光族边缘，他们还是把剩下的支出都花在孩子身上。初期的时候做早疗，说花好多钱，一堂课1000块，就很想办法，就是给。好，那你要再一次吗？所以妹妹就是比较情绪上面，忽然生气，或者是明明就在生气，就忽然开心。有时候我就那个point我也抓不太到。应该是这样谈的是的。那我们看一下题目叫什么？冰淇淋，那冰淇淋是不是很快会融化？所以要吃怎样？快一点。那你可以快一点。就未来，他如果就业的时候，如果说他人际关系没有办法很好，没有办法做一些跟团体有关的工作，那他其实也可以从事这种技术性面的教学，可能自力更生，我觉得这是比较重要，就是教他如何钓鱼吧。也许是易涵的陪伴奏效，原本只是当作治疗的街舞课，没想到兄妹俩竟然获得了心智障碍者才艺大赛北区跟全国的总冠军。除了钢琴跟街舞，易涵也带着恩佐恩雅参加剧团，因为离演出没有多少时间，团员们约好了今天一起练习。现在舞台上兄妹俩自信满满，其实刚开始加入剧团时并不是这么回事，尤其是妹妹恩雅，那时候她是怯怯很害怕，然后肢体是不敢动的，可是一下看她就是不一样，她就是举手投足就是自信。像哥哥是有点读写障碍的，所以我就会希望说他可以有一些展演的舞台，可以让他去建立他的所谓成就感，让他知道说我也许我的成绩没有很好，可是我不是没有用的人。但零零总总的才艺课加起来花费可不小，某某奖的爸妈现在还是不赞成两人的婚姻，但偶尔会金援他们。我觉得父母这边的话，我是知道说他们其实是爱我的，因为我们家经济方面他们其实也帮了我们不少，就是在孩子的教育费方面的有帮了一些，所以我们才能够撑下去。但是我觉得我跟他们的价值观其实差很多很多很多，就觉得就是一个很矛盾的事情，就是你很感谢你的父母亲，内心其实是很感谢你的父母亲，但是你知道说你一旦跟他们沟通就会有争执，所以偶尔见面就好了。今天易涵外出工作，刚好默默讲休假，
他趁着这个少有的机会陪陪恩佐跟恩雅。然后卫生纸这样摊好，你就是边拿边折，折好之后拿过来，压着卫生纸就不会飞走。不知道，因为我能够跟他们接触的时间其实没有到很多，因为我不想给他们一个就是强威性的爸爸的感觉，所以我就是算是生活小事，就是会用类似朋友式的方式跟他们讲。现在跟孩子们像朋友一样，但过去有些事让他一直觉得很后悔。他们小时候可能就是不小心打破什么东西，我就很凶，凶到一个不行，然后还叫他们罚站。对，那时候就他们造成一个心理很大的阴影吧，都快升国中了，到现在还会记得他们两三岁发生的这个事情，就让我联想到我以前也被我爸妈打的事情，到现在我看到我爸妈是我阴影在，那我很不希望这个关系不好的状态能够会一直延续下到我的下一代。跑外送也是要靠运气，有时候在等单的空档，某某甲会给自己来点小确幸。因为本身就是还蛮喜欢吃双麒麟的，算是工作累的时候疗愈身心用的东西。某某甲尽量省吃俭用，因为夫妻俩规定，一人每天只有100元的生活费可以花。当然，我会先衡量说，我们买了青菜，我买了肉之后还剩下多少，那肉不会买很贵的。那剩下钱刚好可能剩50，就拿去买双麒麟。偶尔存够钱，某某奖会到他喜欢的女仆店。我们一起为他施一个小魔法，让他变得更加好吃，好吗？好。卡哇伊伊乌萨基。卡哇伊伊乌萨基。飘飘飘。飘飘飘。因为我觉得平常的生活就是还蛮紧凑的，我觉得这女仆咖啡店是会让我觉得非常放松的一个地方。那在旅行者的帮助之下，我们的蛋糕就变得超级无敌世界宇宙好吃了。暂时放下烦恼，尤其是让默默酱喘不过气的经济压力。家里生活费还蛮高的啦，一个月至少要5万。通常默默讲不是在赚钱，就是在赚钱的路上，很少待在家里。就算见到了家人，有些想说的话，却始终说不出口。所以我很想跟他说，就是辛苦了之类的，但不知道他是太累了怎样，就觉得他常常会爱理不理。我就觉得，好吧，那还是不要讲好了，就是做彼此自己的事情就好。就是我不太会表达我自己的。情感，然后表情也很难去表达。其实默默讲从小跟爸妈之间就不太会表达自己的情感。不知道，我觉得我很难跟他们交心，很难跟他们讲，就是我内心真正的想法是什么。那个可能我小时候跟他们讲了，可能换来的就是被打被骂。那后来就是想说，那我干脆不要讲话算了。然后就慢慢的不知道怎么跟别人去做表达这件事情。因为有情绪表达障碍，不知不觉间，默默讲跟易涵及两个孩子的距离就慢慢变远了。他其实已经跟家里面有点点脱节了，他家里大概就是玩他的手机跟游戏，小孩也不会特地主动去跟他聊天。因为我跟他一直都是没什么交集性的人，从大学至今，觉得我们两个一直都是不同世界的人，一直都是。我觉得现在就是一直彼此找到一个和谐的点。今天易涵带着两个孩子拉着行李出门，母子三人走进离家不远的一间旅馆。刷卡，你们一定不相信我这么老了，我没有出国过。长大的时候，我就是一直在忙着生存，所以我也没有多的钱出国，所以其实一直有出国梦，就跑到旅馆住一下，假装我们是出国了，对，过过瘾这样子。哎，我干嘛？你好，喂，
好，很多人已经烧过了，已经烧过线了，比那个平板还好。这一间它其实有很多设备，所以我就无意中发现说小孩子会脱离三 C。我看现在吃，我要吃两天。它六点以后会有供应热水，然后就可以当晚餐，然后早上也会有限量的早餐，然后如果你有早起就可以吃得到。701看一下。刷刷的，今天住的旅馆长怎样呢？哇，躺了，他的床都很好舒服啊。靠着伪出国过过干瘾，但毕竟也是一笔花费，还是要精打细算。在刚好有暑期的带营队有点收入，因为他没有满12岁的时候，他们在这里是视同儿童，所以我们可以住一间。所以他的费用就比较便宜，可是如果多了爸爸，多一个大人，他就要 double。喜欢奶，耶、yeah ，很舒服。有饼，哎，对，有饼干，有食物，耶、yeah ，免费的，还是很贵。其实伪出国不仅是意涵想要满足出国旅游的梦想，也是他心中另一个渴望的代偿。就是说那个旅馆那个家庭的羊毛，它是我想要的家庭的羊毛，可能会有一个温暖接待你回家的玄关，然后一进来就是一个专门极简的一个客厅，然后你会有一个很舒适的一个可能是读书或是办公的一个环境，或是独处的环境，有一个很舒适的一个就是让你放松的一个卧室。说到对家的想象，意涵出生在台南，他跟家人的关系一直没办法很亲近。我从小到大经历太多的家庭了，就是我小时候不是，我是在给别人家里长大的，就是我妈妈小时候是把我丢在别人家里，直到读小学前，意涵才被接回到原生家庭。长大念书后，他一直想到台北闯荡。我毕业以后，父母就希望我回去啊，我就不想要回去，我要留在台北啊，他们不太能理解为什么。疏远的亲子关系加深了沟通不良。最后他接到了一通令人心碎的电话。我就接到我妈妈就说她跟我断绝关系，从此以后打电话就是挂掉，我就是20年没有回家过了，而且我们家已经搬家了，爸爸哪我都不知道。渴望一个家，但面对堆积如山的东西，家很难让人放松，反而变成战场。剩下的东西因为不让人家碰，可是他摆放在一堆东西上面，所以就被我念了，他就不高兴了，所以他就有一些挑衅，然后就摔门。啊，我没有挑衅啊。对，那个就是挑衅，他就一副啊好笨笨啊，你好笨笨啊这种挑衅。你也可以讲你的。我没什么好讲的、啊，我就是没有整理东西的能力啊，就这样子。因为我觉得你在生气。嗯，我就是很不爽你现在讲这些东西、啊。那就算了。在与家人反复讨论后，谁来晚餐找来了专业的整理师上门，陪他们做个环境大改造。我们把东西清出来之后，空间回复之后，你那边会想要做什么？所以那时候是想说，小孩跟大人都是睡外面，沙发床这边。沙发床这边、我应该也是会想办法让小孩子，我儿子就睡这里这样子。嗯，睡哥哥睡这里。但是哥哥除了睡觉，其他可能就是跟妹妹一起是做书房的功能这样子。整理师先丢掉无用的杂物后，再将剩余物品做初步分类。袋子。哎，好。饰品。医疗解压力。然后这个都是书。分类完，接着就是断舍离的重头戏了。这两个就好了，剩下我们都丢了。那是雨伞套吗？好像是。那就丢了。好，你看一下这一袋。恩佐小时候是铁道迷，面对曾经最爱的玩具火车，会把它们留下吗？现在没在玩，现在我们玩一些手机。那你现在要做淘汰了吗？我们有一个。恩佐很干脆地做了断舍离，不过恩雅就没有这么潇洒了。这个你有要留在妈妈说是你的。那像这个咧，这个也要留。那你什么时候会用的？这是一个零钱包吗？
清掉一堆东西之后，赫然发现杂物里竟然有一台电子琴，同时也翻出了一些尘封的回忆。这就是当年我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送给他的生日礼物。大学刚毕业那时候啊，他就抱这个来了，我整个看了差点没要昏倒。天啊，怎么会就这买这个东西给我？我要放哪里？他写了我的大大的名字，我要挂起来很丢脸呢。然后我丢掉也不是，不丢掉也不是。一开始真想丢掉，但因为上面写他名字，所以他不敢丢，所以刚好现在断舍离，就由我来代劳把它丢掉。对，整理师上门协助默默讲一家改造居家环境，家人间的关系是否会因此跟着有所改变呢？终于找到了。大概就是大概八九年前吧，依然送我的生日礼物，我的护照也遗失了八九年，终于也在这个箱子里面找到了，对，我的护照，对。谁来晚餐？今天拜访的是有着整理烦恼的默默蒋一家人。为了给家里腾出多一点空间，默默蒋租了一个仓库来存放自己的东西。我道具特多，对吧、啊？然后就他又觉得说很占空间，所以他就要我出来租出仓库，对，这样子。其实这个仓库并不大，有些东西默默蒋还是要放在家里。家里现在谁的东西比较多？他的还是他的？那为什么是你搬把东西搬走，就是东西多的人搬？好问题啊，我从来没想过这个问题。家里大扫除期间，默默讲期待家人关系会有一些变化。他想起曾经不懂得如何表达情绪，在当兵时被霸凌。其实大家不爽我嘛，然后其实我都知道，但我那时候压抑很久，但我那时候就是很不争气，就是看到旁边有刀子这些东西，就开始自残，因为我现在是其实压抑很久。那时候就是只想说结束我自己生命吧，然后看旁边有尖锐的东西。因为不懂排解压力，做出极端行为。当时才刚新婚的妻子一涵给了他及时温暖。我就寄一张我们的结婚照，然后在下面只写，就是要写，我忘记我写什么字了，我自己都忘，我要回去看。好像是加油我爱你吧，五个字。加油我爱你。对。然后就是告诉他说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都在。现在的生活压力更大，还好默默讲已经找到可以释放情绪的方法。生活就是还蛮累的这样子，但是我觉得适度的做我自己的兴趣，做打扮，可以让我的内心能够有所呼吸，这样我觉得这是让我活下去的动力。这样，就是我大概升高中的时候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就突然之间就是我只想穿美美的样子。想穿美美的，在小时候也只是想法，直到出社会后遇到一次可以扮装的机会。九年前就是我工作的时候，然后他们就想整我，然后他们就是说，哎，我们今年尾牙要跳舞，他说就问我说可不可以穿旗袍，我说好啊，可以啊，就一穿之后就一发不可收拾，就是整个。我内心的那个想打扮的小宇宙，然后就整个爆发出来。在刚开始，我其实有，算是有点困惑。大学的时候有试着想要说，我是一些喜欢男生，我不知道怎么都突然想，我是要不要跟男生交往看看？后来就是我就发现，我真的没办法，对我还是喜欢女生。我觉得其实我是生理男性，我的心灵也是男生。对，我没有想要就是跨性别。为了要维持扮装的兴趣，所有花费可都是他硬存下来的。中午就是跟公司吃，所以就是早餐跟晚餐我就自理。那因为我都是自己煮比较多，所以就是会省一些钱，可能就是一天大概省个二三十。套的话，头发。原价是1000啦，我是二手价，大概500-600。裙子的话也是1000多块钱，这个衬衫几百块吧，袜子100块，鞋子也不是算也是几百块而已，
我算是能够省，能够穿二手就穿二手。这天，默默想扮装后，跟家人约好一起逛街吃饭。很不熟，我们跟他很不熟啊。对，很不熟的，很不熟的。对，很不熟的。对于默默想打扮成女生的样子，家人们接受吗？如果以一个妻子角色，我当然不会认同我现在是喜欢扮女生啊，就是我还是会认为说孩子的父亲应该是一个男性的角色。那如果说他觉得扮女生是他快乐的来源，那好像你没有办法去剥夺他一个让他快乐的权利吧。哇，好丑，哈哈，真的很丑，天哪。我先开始扮女生的时候，小孩其实还很小，那因为我的所学，我们就会知道说在四岁会有一个性别建立的一个关键期，我们就会跟我先生有所要求，就是在小朋友还没有办法完全区分性别的时候，希望不要他以女装的样貌呈现。今天是整理师来帮忙的第三天，客厅已经渐渐露出宽敞的空间，久违的沙发床也终于出现了。这边都是好的。嗯，放这边是不是？对，就放在这边。这边有的是要给人家，我昨天熬夜蒸好了。这也是。有些还能使用的物品，易涵也PO上网络，让他们找到新主人。我们在门口的那个。像有一些说是不错的，那你看记忆的项链，这些是很经典的。看益智的，看怎样可以冰果。哦。就在整理工作接近尾声时，出现了惊喜。终于找到他。大概就是大概八九年前吧，易涵送我的生日礼物。然后很扯的是，我的护照也遗失了八九年，终于也在这个箱子里面找到了，对，我的护照。对。这几天之后已经清了大概三分之二的物品量，然后清运的部分也清了大概80到100袋的垃圾，两车的量已经都已经带走。随着三天的大改造，家的感觉变得不一样了。很久没有在家里，很有饭味。坐在这边吃。以前他太多东西都是。因为以前蹲在山，现在可以做事了。因为以前蹲在山，不太喜欢现在的，环境啊什么都很好。跟之前比起来就好太多了。你们是有朋友说我去你们家一下或什么的，我都会觉得不好意思，我都会说不要不要，因为我就觉得很丢脸。因为沙发床重见天日，全家人睡觉的位置就可以重新规划。那这边呢就是男生没有错，然后楼上就是女生，对，真的就是这样。这是谁？对啊，我啊，那你不会跟他睡，我可能会另外弄个，可能在叠床，然后让他在爸爸在旁边睡这样。我爸会打呼，对啊，我哥会尿床。孩子们慢慢长大，尤其恩佐已经快要进入青春期，不适合再跟妈妈妹妹睡在一起。但为什么恩佐很排斥跟爸爸一起睡呢？那个跟他有阴影，虽然不是故意的，当然 他以前就对我有点凶，他本来是很凶，不是有点凶，是有很凶。他不凶一下，你就不会受宠气了。他心里会觉得是不公平啊，因为妈妈被妹妹占据的这种感觉，我就要去跟讨厌的爸爸在一起，他心里就会有这种抗拒。摆脱在杂物堆里的生活，家人之间的关系似乎开始有了变化。减少了很多，就是吃饭的时候呢的争执啊，或者进出门的时候的争执，我还是吵架说什么什么你没有位置啊，我没有位置这样子。我跟你讲，他是这样子的，如果你抽到的牌是，他们对未来的生活也多了一些期待跟想象。我以前是有养鱼的，搬到这栋大楼之后，我就没有再养过了，因为没有位置养啊。那我有跟他说，如果整理好以后，我们就要养鱼这样子。
我觉得整个环境可以让我跟小朋友以后有更大的空间，可以多一些互动。我目前想到的就是这边墙壁会变成投影幕吧，到时候可以播放影片什么之类的。今天是神秘嘉宾上门的日子，一涵跟默默讲打算煮火锅来接待今天的来宾。因为我们全家人基本上都是还蛮喜欢吃火锅的，对，所以就觉得火锅是聚餐当中就是最安全的主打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我相信来宾也会喜欢吃火锅。这还确定可以用吗？可以啊，用好几次了，就没用而已，这天不会用。叫医生啊，对啊，就这么一卡，这么手艺里的东西。鸡肉我先下去，因为鸡肉可以把汤头提升鲜味。谁来我家？今天谁来晚餐到西门町拜访嬷嬷酱跟他的家人。一家人正等待嘉宾上门。那应该是李秀全的，而且择题就是要猜那个最不一样的。开不开心吗？没有，我现在心情是很想吃东西，我好饿。我觉得今天是浩浩会来，感觉他喜欢吃火锅吧，所以他会来。真这样猜？我个人觉得是李秀全，他不是教授，教授比较闲吧。全部都来，对呀。鸡肉我先下去，因为鸡肉可以把汤头提升鲜味。火锅已经准备好了，就等着来宾上门。还是我有点紧张吧，招待不周，总觉得下雨的遇到一个不认识的人来问，我不知道是你喜欢的，真的假的？到访的嘉宾就是在网络上有150万人订阅，并有业配之王昵称的超人气网红浩浩。浩浩擅长装扮成不同角色，用诙谐的方式拍摄影片，同时他也是两个孩子的爸爸。哟，班长，哎，小妹，我们来卖食物怎么样？哦，可以哟。他的这个角色跟我其实蛮像，因为我也其实也会因为工作的关系会做一些打扮啊，会做一些变装啊、乔装啊。然后我相信，就是我们会聊出一些，就是我们自己才了解的东西。哇，订阅你频道！耶、yeah, ，谢谢，谢谢，我订阅你频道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感谢各位，好香哦，一进来就闻到，好高，但你跳一直在跳，一直在跳，冷静，冷静，里面冷静。好，一起啊，五六七，开始。欢迎，欢迎。我们刚刚才被告知不要拍手啊，对，不要拍。你要怎么拍手嘞？大哥无言。一直不你有酒窝，他有酒窝，你们两个的酒窝哪里？没错。酒窝不同边以外都一样。哎，你可以吃哎。啊、好哎、欸，但我们那我就随意聊，我就随意夹喽。全家都爱吃火锅，大家迫不及待的希望好东西可以跟浩浩分享。可以 弄料给他、啊，可以吃吗？可以吃吗？他的泡面也要煮，可以吃吗？你要不要所有都吃一点？都可以啊。尝试世界上的美食。浩浩是嬷嬷酱的来宾名单，他显得特别高兴。哦，那我白天工作是住幼教的，然后有时候演之前会演戏。对，那我之前演戏的时候有演一个老人家，对，老人家的造型就是参考你的造型。我有什么造型可言吗？要那个，就一个纸胡子，对，纸胡子，换剪个纸胡子。因为我本身其实私底下其实很喜欢做一些迷因梗图，是。然后之前就是，透过你的影片，然后有很多启发。所以他会模仿你的那个迷因的表情，你不是常这样？但其实我已经不做那表情很久了，因为后来回去看影片，会有点羞耻，羞耻。浩浩擅长在网络上自导自演，创造各种天马行空的剧情。嬷嬷讲很好奇，浩浩是如何可以驾驭各种角色？我加班任何角色，我都会把
把羞耻心放在家里面，不再出门，这样才可以很自在的去演很多角色。因为有时候在拍影片，不见得在家里面拍，不见得在工作室拍，可能会在户外。我觉得都可以接受，但是我没有办法接受太暴露，就是可能女生要穿比基尼，然后或是可能很三点式的，我自己过不去那一关。我有点好奇，你以后会让你的小朋友加入浩哥宇宙？哎、有，其实有些影片他们有让他们小入境一点点，我可能都还是会，让他们以不露脸的方式来客串这样，也不知道他们未来想不想要。如果想要的话，那也不见得可以进来，还是要经过层层的关卡，要先面试啊，交履历表啊，然后。浩浩对默默讲扮装这件事也很感兴趣。那我好奇太太一开始的想法是，看他的扮女装吗？对。好丑。刚开始的。我真的觉得他扮起来不好看。好。就是你如果说未来是有扮女装，然后你会担心小孩看到的状况吗？我觉得不会，因为我让他们知道说这就是我的工作，然后一个好玩的东西，这样可能会让他知道说镜头前镜头下是可以是很不一样的，然后在私底下就是还是平常他习惯我的样子，但是可以让他知道镜头前可以好玩一点，有趣一点，因为其实我自己镜头前镜头后我自己觉得我会差很多。镜头一开，扮装是默默讲的情绪出口，而扮演不同的角色却是浩浩的工作。大家也想知道浩浩平常是如何排解生活压力。我的情绪出口我觉得会比较再宅一点，可能是打电动或者是追剧，有时间说不定可以去外面逛一下走一下，但现在有小孩之后变得比较难，想出去就出去，酷小孩玩那个情绪出不了鸡在这边太酷啦。对，因为现在两个小孩都还是处于那种半兽人的阶段。浩浩的二宝去年出生，一聊到小孩，浩浩也开始念起了爸爸经。有一个责任在，你就是你把他生下来嘛，你必须要要教会他，然后你必须要花时间去陪伴他。虽然回家还是会工作啦，但是在工作室待的时间，我四点就下班了。餐桌间聊到恩佐几乎整天都离不开三 C， 浩浩也分享了他的想法。我们现在还是有一个规定，就是我们吃饭的时候绝对不可以看手机。对，他应该说，我也犯了。应该说他不能看手机，不管是不是吃饭，因为我们觉得手机毕竟荧幕还是太小。那就改成平板。一样，不管，我们是这样的，然后就是希望大家可以聊天，因为他现在开始也会讲话了，就可以一起吃饭，一起聊天，这样。就现在已经完蛋了，我现在中毒。对于默默讲家里之前堆了很多东西，浩浩特别有感触。因为我觉得我自己很怎么讲，什么叫也算囤积症嘛，就是我很不敢断舍离这个东西，比如说有感情了，我不想丢起来。说这个汤匙，这是我来上那个谁来晚餐的汤匙啊，收起来。这个是我之前在那边吃完半口饭，收起来。尤其是现在家里东西越来越多，小孩东西越来越多，我现在我家里面我的房间里面几乎不是我的房间了，它就堆满了一堆杂物。我现在走到我的书桌前面，我要跨，然后这样。一家人聊到整理后，终于有空间，打算要帮恩佐买新床垫。浩浩也给孩子一些小提醒。然后那时候升国中，也是念书最忙的时候，觉得压力很大。念书如果念不好怎么办？所以我那时候可能在作息上面可能压力就比较大一点，那也没有很晚睡啦。但是我觉得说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希望可以再多睡一点，说不定可以再长高一点。说不定，你现在这阶段，我当时错过了，所以我现在你要多吃多睡觉，真的不要熬夜，这很重要。我好像很晚，好像每次都很晚睡觉。不行，多睡。他从那个就是五升六的时候，这个阶段就开始变身，忽然那个质量乘以2.5，哇，然后还变身，然后我现在已经变完长喉结，那个衣服都直接长喉结。追着跑，浩浩发现餐桌上默默讲的话很少。好，因为难得能够跟小孩吃饭，所以我基本上我是个很少会
不知道什么，就是我的话题一直都是比较少，讲话都是比较少、哦。你们很少一起吃饭哦，很少。为什么？可是你不是？哎，他在工作，他说少。那、哦、你不是幼教？你不是说幼教吗？因为晚上还有其他工作。他胖老爹哦，胖老爹还要做外送员。哦、真的哇，好劲哦！对，辛苦了。浩浩的到访也让全家人难得聚在一起吃饭。就是说你也想要多学一些表情也可以。不行，这样就不美了，不行。对我爸爸在说他，可能一整天都不会看到小孩，因为都在外面工作，可能又兼了两三份差，然后让我觉得说哇，真的很辛苦哎。然后我也很希望他们可以再更花更多时间可以在一起，不管是吃个饭啊，一起出去玩啊，或者一起聊个天。有别于荧幕是疯狂搞笑，而是看到他是个很沉稳的爸爸，然后会可以聊一些家庭的问题。他可以有孩子啊，还有两只，还有一只是刚生的万寿人，然后我非常的惊讶嘞。跟他讲的那些身体成瘾的那些，其实都跟我都差不多。我完了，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分得清楚自己该做什么时候该做什么事，然后也会做自己，会照顾到家人。冰心泡芙，你看，冰淇淋让你透心凉。来，我知道你喜欢吃冰，恭喜你肥肥的。心宽。太阳天去海边。快乐，不是三八节快乐，是爸爸节快乐。爸爸节快乐。而且我有贴心哦，全家都有注意到，我没有订巧克力的，你也可以吃哦，你要吃吗？我就知道，很快。爸爸节快乐！你的爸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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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要说第五个恩人。